那就1080p 低画质啊。用了陀螺仪了吗？陀螺仪还没测啊。我看方向，我看重力感应是好，就是硬件上是好的啊。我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现在能横过来的啊，出阵，就能横过来的一个状态啊。请不要靠近我。1080p 才30几帧啊，我前面测帧数蛮高的，难道是我开错画质了？还是要保持60帧啊，降继续降低画质？难道是极低画质？极低画质，然后调高这个贴图看看啊，行不行？中贴图60帧了啊，就极低，现在是极低画质 1080p 开中贴图啊。200p 在十寸，绝大部分是清晰的啊。你看游戏，像老头环就不太清晰，其他游戏缩放还是蛮清晰的啊。这个屏幕的特色就是缩放很清晰。用手柄玩一下人机啊。什么东西在面前晃？就会不会被禁播啊？这个东西。暗喻。啊 ，TF 卡可以装个模拟系统，但 TF 卡系统有一个大问题是写入很慢啊。免费都上去做个视频就下来了。是用采集卡，是用采集卡那个采集卡加那个 Win3 弄的啊，用 Win3 在推，对。厉害！撤！打不过，打不过。是要修复一下。生命力在恢复。连这件东西。真人吗？这个我是打人机也会有真人的吗？无糖要拼尽全力了。这应该不太会碰到真人吧，我感觉。又有人，又有人，完了完了。技术行什么行？就打人机这个还不行，这个废了啊。这好像真的是真的人。不宜久留。伤势好些了。力量还不够。我听到冰刃的哭声。我听到冰刃的哭声。他动了，将慢。是个家伙。直播不太占性能，
只不过是那个用的五零三推流的。哇，上面居然还有人，不会吧？修复一下，刚刚的好像是真人吧，打完就逃了，应该是真人。我知道了，那也不是真人了，呵呵，特地花了极高的价格，用500块买了个神台具，买了个原刚的彩具，真的是花了血本了，500块钱，到时候一毛不拔的，奖金一分钱都没付的，居然花500块买个彩具卡，老杜真的要感谢我。是6806给我的自信啊！逆翔之刃，鹰之力，毁灭一切。这玩意儿就我一个人了，存活应该就我了吧？啊，赢了啊！英特尔还准备，英特尔6806好像产能还可以啊。